之前期视频讲了如何选床位的内容，有粉丝问，如果室友打呼噜该怎么办？说实话，只有经历过室友打呼噜的人才会懂那种感受，那真是一种折磨。但这种情况也不是没法解决，给大家4个解决方法吧。最有用的一条，也是不到万不得已采取的方法，我放到最后说。首先买个耳塞，应对呼噜声比较小的室友效果还不错。其次可以戴耳机睡觉，耳机里放一些白噪声，比如下雨声，效果也可以。第三，直接呼唤你的室友，把他叫醒，然后你再睡。不过采取这种措施的话，仅限于你们关系还不错的情况。第四，终极大招，你自己搬走，换一个宿舍，从而实现真正意义上的拥有好睡眠。说实话，正常人睡觉谁也不会用前两种方法，对自己的耳朵也是一种伤害。如果你是大一新生或者研一新生，我建议，如果你发现室友打呼噜让你入睡很煎熬时，在第1个星期就直接换宿舍，这样就可以避免了因为后期关系很熟不好搬出去的尴尬。好了，你还有哪些关于宿舍生活的哪些问题？欢迎评论区讨论交流。